嗨，大家好，这是我的第二个故乡河北保定。保定悠久的历史轨迹众多，这里有美丽的古莲花池、激励总督府、魅力四射的白石乡、狼牙乡。我是2012年来到河北保定，我在这里生活学习已经11年了，我早就把这里当成了我的家。在保定生活的这些年里，我被很多人关爱着，老师耐心地回答我的问题，辅导我学习专业知识，同学们帮我寻找新疆商店，我很快就适应了这里的生活。保定人亲切的话语让我在这座城市中感受到了幸福。作为一个留学生来到河北大学学习，我喜欢体验中国文化。我参加了学校的武术队，在这里我不仅学习了武术，还认识了很多朋友，我们一起切磋武艺，学习了国刀、太极、太极拳等套路。在河北的生活总能给我惊喜，连朵玫瑰花的出现，我的幸福感倍增。2019年，我在保定组建了我的小家庭。2020年，我们可爱的女儿出生，我的生活一直沿着幸福的轨迹。我将继续在河北寻找我的幸福。